虽然迈入数位时代，但是有很多信用卡申办履历表或是公司财报等等都还是使用纸本。过去通常都是送到资源回收厂来回收，但是呢，个资法通过之后，很多企业发现资源回收厂很不安全，容易外流，所以呢就出现了盗辅销毁机密文件的行业，全程销毁给你看，可以避免在运送过程中被窃取或是调包的危机。不过这种盗辅销毁文件可不便宜，出车一趟。 就要6000元。电影《雅虎传》里头，伊朗雇佣童工拼凑美国大使馆人员的相片，引发一起抢人质大战。机密资料销毁的重要性可见一斑，而这股风也吹到了台湾。 货车驶进，一打开，里头是大型的碎纸器具，业者忙着将客户要销毁的文件全数搬上车。要自己弄的话也不方便，那个量也不少，所以要这个车子来现场销毁这样子。举凡个人履历、信用卡、保险等等申办资料，通通记载的详细个资。盗辅销毁文件可以免去交通运输上被调包或是窃取的风险，客户现场监督更加安心。这台机器的话，每个小时大概可以处理 300到500公斤，连那个 notebook 啊、手机啊，这个都可以做销毁。什么连3C 产品都能销毁？现场我们拿铁夹子做实验，果然一进碎纸机，立刻粉碎。所以装订的订书针根本就是小 case， 但是详情专车盗辅销毁机密文件可不便宜，一公斤就要价30元，一次呢就要销毁200公斤以上，出车一趟就能有6000块的进账。不过这种盗辅销毁文件仅限高度机密较少量的文件，剩下的呢就得通通运回厂房。 一车车的文件上的货架送到更大的碎纸机上，这里处理的分量以吨来做计算。那每一颗纸砖大概750公斤到800公斤左右，其实很不容易从里面去拼凑它，因为要从里面去拼凑它，必须把它拆开再做组合的动作是相当困难。美国 CIA、FBI 都用这套设备。 厂房内的保密防谍也做到滴水不漏，不仅要求每一位员工提供良民证，也要求签订保密条款，跟设置6台监视器全程监控。业者坦言，现在销毁文件生意正值最巅峰，收费1车为单位，送到厂房内销毁一次大约20000元，以保守一个月20家厂商来计算，就有40万元的收入。业者看准时机，大赚一笔保密财。东森财经新闻林姿晴、吕冠辉台北采访报道。